这个五月我要结婚了。这个五月我要结婚。这个五月我们要结婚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第一次见到你，就是觉得你很亲切。是你的热情融化了我。不过你却是难以捉摸。如果可以早一点遇上你，让我把你的模样烙在心里，那么我就不用花上这许多晚上。好想你，想念你。这个五月我们要结婚。